这包印着2个大门牙卡通人物的膨化零食，它的名字叫乖乖。从1968年到今天，它陪伴了半个世纪台湾人的童年，卖出的包装袋足够铺满整个台北市。它是零食，更是台湾科技业的秘密守护神。一个制药商人为什么要跨界做零食？一包教孩子要听话的零食，又为什么会变成工程师的机房补丁？而当创办人离世后，他的2个儿子又为了这包零食上演了一场怎样的家族内斗？大家好，我是胖猫，今天我们就来讲讲这包乖乖背后一个关于药、零食、科技守护神以及兄弟反目的故事。时光回到1950年代，台湾刚刚走出战争的阴影，整个社会一边重建一边寻找新的发展方向，风险与机遇并存。同一时期，由于医疗与公共卫生条件不足，台湾的许多普通家庭依然需要去面对例如营养摄入不足、基础疾病和传染病等等现实问题。正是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下，医药行业成为了同时具备社会刚需与商业潜力的领域之一。1956年，34岁的廖金港注意到了这一变化，他在台北市城中区成立了南方行股份有限公司，开始代理进口日本制药品。在当时的民众心里，日本药品就是品质与疗效的象征，而在台湾本土制药业尚未成型、药品供应普遍短缺的年代，南方行成为了少数几家能够稳定代理日药的业者之一。也正是因为如此，廖金港积累起了最初的资本。这生意做大之后，廖老板心里总觉得有那么一丝不踏实。为什么？因为你只要还在做代理，就永远被别人牵着鼻子走。市场但凡有个风吹草动，日本人那边货源一断，这门生意随时都会归零。所以他做了一个决定，不能光卖别人的药，我还要自己做。1964年10月，廖金港在台北县树林工业区拿地建厂，取名东大制药。从这一刻起，他完成了身份上的转变，从买卖人变成了产品人。东大制药的产品策略也很务实，直接就针对市场痛点开发了2款此后家喻户晓的产品。第一款是叫利胖叶，定位儿童营养补充剂。在那个年代，家长最焦虑的不是孩子调皮，而是长不壮。胖是家长的成绩单，代表你家吃得起、补得起也养得起。第2款是味芬达叶。1960年代应酬文化盛行，饮酒伤胃成为常态，胃药市场需求自然而然的就变得大了起来。他的这2款产品一经面世就大获成功。但比起资本积累，更重要的是廖金港从中获得了2项核心能力。这第一项能力是对品质标准的理解。制药业的经验让他深知入口的东西容不得半点马虎。1968年创立乖乖食品厂时，他就直接导入了 GMP 药厂规格的生产标准。在当时以家庭作坊为主的台湾食品界，这套从制药业移植过来的严苛卫生标准与生产流程，为乖乖建立起了最初的品质优势。这第2项则是对儿童市场的精准把握。利胖叶的成功销售让廖金港更懂台湾家长的消费心理，他们愿意为孩子的健康与成长支付更多的钱。这种对亲子关系与儿童消费心理的深刻把握，直接成为了日后乖乖品牌的核心基因。从制药到食品，廖金港走的不是盲目跨界，而是一条自我能力变迁的必然之路。1968年的台湾休闲食品市场是一片蓝海，用廖金港自己的话说，那时候你做什么，消费者就吃什么。但他并没有选择最保险的传统糕饼线路，而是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引进全新的玉米膨化技术，生产出入口即化、香脆成瘾的多孔零食。这对当年的台湾孩子来讲是前所未有的体验。绿色包装的奶油椰子用的是菲律宾椰丝和新西兰奶油，主打香甜异国风。黄色包装的五香用的是金门金钩虾，迎合台湾人传统咸香的口味偏好。这2种口味覆盖不同需求，但真正的杀手锏是那个名字乖乖，这堪称商业心理学运用的神之一手。碟词简单，孩子好记，对掌握购买权的家长来说也是一种心理暗示。在儒家文化圈，乖是长辈对孩子的最高期许。廖金港巧妙地将买零食这件事与奖励孩子听话的教育场景绑定，家长们买的既是一包零食，也是一个能让孩子安静下来的教具。接下来，如果说命名是心理诱导，那内服赠品则是乖乖发动的营销革命。乖乖是台湾食玩营销模式的鼻祖，从增加收藏欲的贴纸，满足男孩机械梦的塑胶拼装车，
再到建立 IP 宇宙的连载漫画书，数十年累积赠送的玩具不计其数。廖金港抓住的是孩子们贪玩心理，把好吃和好玩合二为一。乖乖不只是一包解馋的零食，更是他们的社交货币。为了能更多的吸引孩子们的目光，乖乖在产品包装设计上同样暗藏玄机。卡通人物乖乖娃的灵感来自1960年代风靡全台的布袋戏角色哈麦二尺，墨西哥风格的大斗篷和大帽子，形象滑稽而且讨喜。1969年，印着乖乖娃的零食正式上市，标榜营养好吃，乖乖棒棒棒的广告歌通过电视广播传遍街头巷尾，价格亲民又附玩具，乖乖一推出便造成了轰动。人们形容每一个5、6年级生的童年都离不开一包乖乖。接下来，在乖乖上市后的第2年，廖金港并没有选择躺在功劳簿上，逆水行舟，不进则退，他要乘胜追击。随即，他又打出了一张王牌——孔雀饼干。如果说乖乖靠的是玩，那孔雀饼干靠的就是智。当撕开包装的那一刻，浓郁的蛋香扑面而来，这不是偶然，是廖金港带着制药人的执念，坚持在配方中加入了大量的新鲜蛋黄。他要让孩子们被它的香甜征服，让年老的长辈们终于能找到一款不用跟牙齿较劲的饼干，让追求营养的家长们也乐于把它放进购物篮。就这样，孔雀饼干跳出了零食的范畴，覆盖了目标客户全年龄层，成为台湾人搭配牛奶咖啡、早餐或是下午茶的标配。一步步的成功，让廖金港开始意识到，品牌必须走向专业化与规模化。1974年，公司正式更名为乖乖股份有限公司。这看似是一个简简单单的操作，但其背后的意义却是将乖乖从产品品牌升华为企业图腾。廖金港的商业版图还在扩张，同一时期，他又推出了一款现象级产品，叫孔雀香酥脆。这次他精准切入了下酒菜和全家零嘴的蓝海。这只标志性的蓝色孔雀，小鱼形状的脆饼，表面裹着咸中带甜的特制酱油涂层，咬碎时发出清脆的声响，成了无数家庭看直棒、看肥皂剧时的背景音。它可以是孩子们的零食，也可以是父亲们的下酒菜。到了这里，乖乖的产品多点开花，公司业绩蒸蒸日上，一个庞大的休闲食品帝国正在崛起。80年代末是廖金港和乖乖的高光时刻，这一点毫无疑问。但当进入90年代之后，一切似乎正在悄悄地发生转变。进入1990年代，有一个问题始终困扰着70多岁的零食大王廖金港。台湾只有2000万人口，这个数字意味着天花板就在那里。于是他决定西进大陆。1993年，乖乖在天津砸下重金设立生产基地，廖金港派出长子廖清辉亲自坐镇。当时大陆刚刚开放不久，港台产品会被民众认为是高级货，凭着台湾品牌的金字招牌和新鲜口味，乖乖在大陆确实经历了一段蜜月期。然而在这种繁荣之下，却存在着致命的认知偏差。廖家把中国大陆当成了一个放大版的台湾市场，以为只要把成功配方复制粘贴就能收割同样的红利，却完全低估了那片市场营商的复杂程度。在90年代，大陆零食江湖那是群雄并起，本土与外资品牌疯狂砸广告、拼价格、抢渠道，从北上广深大城市一路打到3线乡镇。乖乖习惯的是如同在台湾靠口碑与通路慢慢铺开的温和打法，却完全没有针对中国大陆不同城市、不同收入层去重新设计产品线和价格带。在高周转、高库存、高营销费用的战场上，一个中型家族企业如果扩厂太快，销售一时乏力，现金流很快就会枯竭，所谓的新市场机会瞬间就成了他们的资金黑洞。天津厂的每一条生产线都在抽干台湾总部的血。更要命的是，当长子在大陆苦战时，台湾大本营也开始了松动。到了90年代中后期，因为精力和资金全被抽往海外，乖乖在本土的产品研发创新上明显节奏放慢，与其他零食品牌的口味升级战中被一步步拉开差距。新一代的孩子们开始把零用钱花在了电玩和更能上瘾的美国洋芋片上，而乖乖的那些简陋的塑料小玩具，怎么看都像是上个世纪的产物。
海外扩张受挫，本土销售放缓。为了填补连年亏损的窟窿，这个一生谨慎、从不轻易向资本低头的家族，最终也不得不选择变卖部分股权换取现金流。那是廖金港创业以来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的挫败。他苦心经营的王国在世纪之交处在了风雨飘摇之中。就在这时，一个谁也没有想到的都市传说却在台湾众多灯火通明的机房里流传了开来。如果您问一个台湾工程师，你真的相信一包零食能保佑服务器吗？他可能会推推眼镜，冷静地告诉你这是迷信。但如果你试图伸手去拿他机箱上那包绿色的奶油椰子乖乖，他可能会瞬间跳起来跟你拼命。在台湾的 IT 圈流传着无数鲜活有趣的故事，在大家的眼里，绿色乖乖不是零食，它是机房补丁。如果你敢放一包黄色的五香乖乖，那在同事的眼里，你不是在吃零食，你是在给系统下毒。每逢中元普渡或者过年，公司采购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批量更换全公司的护身符。过期的乖乖会被认为法力散尽，会让机器闹情绪，甚至连最尖端的晶圆厂都不得不承认，科学的尽头有的时候真的需要一包乖乖。也因此诞生了台湾特有的乖乖文化。但冷静思考之下，乖乖文化却是一把双刃剑。一方面，它让乖乖从童年零食升级成了台湾科技业的集体符号，甚至登上了 BBC， 免费帮品牌打出了文化输出牌。但另一方面，从食品企业的角度看，却藏着极大的隐忧。消费者记住的不是奶油椰子好吃，而是不能吃的护身符。品牌不再与人的情感、美味的记忆连接，而是与冷冰冰的机器挂钩。长期来看，这会让品牌失去温度，更何况它还是一个目标儿童的休闲食品品牌。所以这种文化光环在当时并没有带来明显的营收起飞，反而映照出乖乖在2000年后的经营困境。它大多时候躺在超市货架的角落，在平时被人忽略，只能等到中元普渡或者是拜拜的时候才能被人记起。但这些还不是真正的危机，直到2013年10月17日，91岁的廖金港与世长辞，真正的危机正式爆发了。现在廖金港走了，不管怎么讲，老爷子当年在世时，两个儿子再怎么不和有矛盾，那也得收着。可如今呢？长子廖清辉和次子廖明辉这两兄弟的分歧，从办公桌下的暗流开始渐渐演变为台面上的刀光剑影。长子廖清辉性格稳健，甚至略显保守，常年旅居海外打理家族事务。次子廖明辉则一直坐镇台湾，掌握着经营大权。在廖明辉的掌舵期间，这艘巨轮却开始了漏水，品牌老龄化、研发停滞，加上外来零食的围剿，乖乖陷入了连续近10年的巨额亏损。这个咱们刚才就讲了，老爷子毕竟年事已高，这些年来台湾的事都是由小儿子廖明辉打理的。于是为了填补财务黑洞，廖明辉做出了一个让廖家老臣和长兄至今无法原谅的决定，他引进了外敌。他是谁啊？这个男人叫张贵富，外号黄金王，财大气粗。廖明辉为了求财救活，给了张贵富董事席位，甚至让他插手经营。这不仅仅是在引资，更是在引火。这位张总很快就开始反客为主。2018年，张贵富突然宣布在金门参选议员。他为了造势，竟然在竞选看板上印满了乖乖的公仔，甚至打着乖乖总裁的旗号举行造势大会。这一举动彻底触碰了廖家的逆鳞。对于老大廖清辉和廖家遗孀来说，乖乖是廖金港留下的圣坛，是跨越蓝绿不沾政治的国民信仰。如今这包零食竟然成了金门选战的筹码。廖清辉在海外看着这些新闻，心如刀绞。那个教大家要乖乖听话的品牌，现在变得不听话了。2018年11月底，廖清辉悄然回台，暗部棋局。他没有直接去找弟弟争吵，而是在暗中联络了不满已久的廖家姑嫂、老股东以及长期关注家族资产的法律顾问。一场名为夺回乖乖的秘密行动，在2018年12月6号开始了。这一天，廖清辉突然发动临时股东会，理由只有一个：经营不善，损及品牌尊严。会场的气氛压抑的让人窒息。坐在主位上的次子廖明辉看着鱼贯而入、神色冰冷的哥哥和亲友们，他或许已经意识到了，这已经不是一场家宴，而是一场处决。
仅用了短短半个小时，大哥廖清辉集结了超过50%的绝对股权，以压倒性的票数现场宣布撤换弟弟廖明辉的董事长职务。廖明辉甚至来不及反驳，就被夺走了董座之位。这种突袭式的罢免，不仅是商业场上的清场，更是兄弟情分的彻底断裂。廖明辉被逐出大门的那一刻，廖家几十年来苦心经营的乖乖形象就已经碎了一地。大哥上任之后，发现弟弟留下的烂摊子远比想象中的更严重。面对连年财务赤字和品牌难以挽回的颓势，这位归来的长子终于不得不做出了一个痛苦的抉择：卖掉他。当廖家兄弟在媒体的聚光灯下撕扯着家族最后的尊严时，在南台湾低调布局多年的地产大亨三地集团董事长钟家村正带着他的资本帝国静静地候在了门外。2019年，就在这场政变不到1年后，股权转让协议签署，尘埃落定，三地集团的钟家村成为了最大股东，并且掌握经营权。廖清辉转任荣誉董事长，但所有人都心知肚明，从此乖乖再也不姓廖了。这场豪门兄弟之争让乖乖丢掉了家族头衔，却也意外的让他在外部资本的手中换了血，获得了重生。很多人不解，一个开发土地、经营客运的地产集团，为什么要跨界买下一个日薄西山的零食厂？在地产商的眼里，乖乖不仅仅是一包零食。老牌食品厂在数十年前通常以极低的价格购入了大量的土地。位于桃园中立工业区的乖乖厂房占地超过了 1.2 万平，是仅次于黑松的第2大地主。业内人士曾经估算，以每平30万元计算，光这块地就价值近40亿元。对于三地集团来说，这不仅仅是买下了一个国民品牌，更是买下了一块包裹着情怀外衣的顶级地皮。廖金刚老先生在1922年的台北降生时，一定从未想过，他这一生对药的严谨，最终会化作台湾半导体命脉的守护神。廖氏家族虽然在2019年退出了历史中心，但乖乖却以另一种形式获得了永生。只要那首乖乖歌的旋律还在响起，只要那2颗大门牙的公仔还在货架上微笑，这个关于听话的故事就会在台湾这片土地上伴随着清脆的咀嚼声，继续一代又一代的讲下去。这就是乖乖，一个药商的遗产，一个家族的遗憾，也是一个时代留给我们最甜蜜的迷信。